男人在海边的石头缝中发现了一只海鳗，他赶紧从钓箱中拿出一条死鱼，切下一小块挂在了鱼钩上当诱饵。几乎就是诱饵入水的瞬间，海鳗就咬钩了。男人并没有急着使用蛮力将海鳗从石缝中拖拽出来，而是选择拿起另一个鱼钩，瞅准时机，迅速勾在了海鳗的嘴里。这是因为海鳗非常凶猛，容易在挣扎时挣脱鱼钩。接着他又拿着铁钩想要勾住海鳗，可惜试了好几次都没有勾住。男人只好双手紧紧抓住鱼线，和海鳗展开了体力消耗战。然而就在这时，挂有诱饵的那个鱼钩竟然被海鳗挣脱了。好在另一个鱼钩还牢牢地勾住了海鳗。一旁的同伴见状，赶紧上前帮忙把鱼肉从鱼钩上取下来，而男人则是先是双手紧紧握住鱼线，试图将海鳗从石缝中拽出来一点。接着他再次拿起鱼钩往海鳗的嘴里勾去，这次也没费多少时间，很快就勾住了海鳗。紧接着，男人一只手用力把海鳗往外拽，另一只手则是拿着铁钩，慢慢地去勾海鳗的下颚。经验丰富的男人很快就勾住了海鳗，接着猛地一发力，就把海鳗从石缝中拽了出来，然后马上往岸边的石头上跑去。此时可以看到，这只海鳗差不多有1米长，目测至少有个7、8斤重。